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17公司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高雄一个855届酒驾前科，去年林六管美女佮骑车载6岁查某囝发生车祸，查囝死亡，共判10当8个月。财政部公布顶半年全国税收有2条5000万亿，比去年增加8成外。总统赖清德中昼宣布，明年要普发现金1万块。总统府国务机要会全部方态度冻结，要求总统爱公布5项法律案才通改动。总统府早起声明强调讲，改动的条件危险。来看一个上新的消息，总统赖清德拄仔宣布，明年要来普发现金1万块。总统表示讲，今年全年的经济成长率预测已经调悬到11.05%，是39年来的新高。总统强调讲，望 AI 的红利和全民共享，所以决定要净利税出2357亿，明年一人要发1万块的现金。伴随经济成长的上修，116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税入也上修到3兆9266亿元，因此我们在税入、税出平衡、实质零举债的前提下，决定税出增列2357亿元，用来明年普发现金，每人1万元，让 AI 红利全民共享。财政部嘛公布，顶半年全国税收计共已经有2条5876亿，今年是比去年的同期增加81.5%，主要是证交所营业应所税，佮有总所税的部分增加哦。所以有学者嘛呼吁政府会当普发现金来改善好业甲善者愈差愈侪的社会问题。美国4大指数受压，日国拜一盘面起起落落震动，早盘上悬捌冲破69000点，台股拜一同款开悬，早盘捌爬起46000点，起落震动400多点。原先在46000点之上，大概均量是在1.5兆左右，事实上是有比较大的落差。以目前的量能来看的话，一次就要攻上上方压力区，坦白来说就是相对起来难度比较高。那比较有可能的是呈现一种反复震荡去挑战上方压力、消化上方压力一个状况。专家认为，目前加权指数伫46000点以上会有一寡压力，以一波反弹来看，光通讯表现上水。台立港盘中捌起到5070块，南亚科早盘上悬535块起23块，宽达股台积电开盘爬起上悬2410块起16块。台股今年顶半年表现真好，嘛带动顶半年的证交税年增加188.8%，全国税金收入有机会超收，监视的还税给人民。普发现金是有望的嘛？因为立委提说今天好像税收表现其实亮眼。对不起，小心。根据财政部进前的公布，今年顶半年全国赋税收入累计实定净额2兆5876亿，税收成长主要的证交税、营所税、总所税拢有增加。全国顶半年的赋税收入年增加81.5%，占全年预算数65.6%。整个社会应该会有一个共同的呼声，就是希望能够把这个超征的税收呢还税于民，可以用来改善这个恶化的这个贫富差距的问题。学者认为，税收会当超过，主要是 AI 和科技产业赚真济，不过嘛形成畸形经济等等的问题。加上主计总处上新的预测，今年全年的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2.07%，超过2%的通货膨胀警戒线，建议政府普发现金改善恶化的好业善差距问题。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2当前，高雄有一个姓陈的查甫人，伫厝里啉6罐美女，佮骑奥多摆去接读幼儿园的查某囝下课。查某囝就徛伫奥多摆头前的脚踏仔，佮无戴安全帽啊！发生车祸，这查某囝不幸过往，这爸爸嘛因为食酒赛车，红判刑，吊销驾照几啊届咯。高雄地方法院的国民法官法庭是以酒驾致死罪，判伊10当8个月有期徒刑。这案嘛是国民法官制度伫2023年实施了后，酒驾致死判上重的一案。白色轿车准备倒弯，另外一边伫行奥多摆的技术无注意到头前的状况，直接弄到轿车，互徛伫咧脚踏板的6岁查某囡仔飞出去，摔伫涂骹，送去病院急救不治。警方阁发现这个查某囡仔无戴安全帽，骑车载伊老爸超速阁食酒赛车。代志伫咧2024年12月发生的，去互检方依照酒驾致死罪起诉。经过国民法官审理，重判查甫人10年8个月。
客观不法程度甚为严重，令被告有多次酒驾犯罪前科，曾酒驾肇事，更因酒驾而入监服刑，却仍再犯本案，主观违法意识极为强烈。关键在于被告曾有酒驾前科，10年内再犯并致人于死，因此适用刑法185之3第3项加重其刑的规定。这是国民法官制度伫咧2023年起告了后，酒驾致死单一罪行量刑上重的一个专案，可以当上诉。法界人士就认为，这甲这个查甫人是累犯等等因素有关系。防制食酒赛车的民间团体就表示，最近这5档针对食酒赛车致死的案件，法官判刑平均的刑度3档2个月，这摆当判会当看作是食酒赛车刑度有进步的第一步。国民法官他在判刑的时候，我们会知道他会跟过去职业法官他们在量刑的时候有所不同。国民法官因为都是素人，他比较能够产生被害家属的同理心以及正义感的投射，所以他的判刑多方面会比较倾向于重判。协会就认为，足侪食酒赛车民众拢感觉讲袂防炸落来，也是认为家己无罪的错误观念。呼吁民众，无论是一喙还是一杯，只要你有啉，就袂当赛车、骑车，较免伤着别人，嘛伤着家己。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宜兰县有一个姓陈的年某，和家长指控虐待4个月大查甫阿婴仔，造成婴仔的脑部灼伤真严重。不过，这案一审判决，法官是认定讲，以详细报告来看，阿婴仔脑部出血的时间是伫报案进前的3天，迄当时是爸母在照顾，所以判这年某无罪，这案会当去上诉。姓陈的年某去年5月行出法庭，面对记者提问，点点无讲话，因为伊方指控讲涉嫌凌迟4个月大的查甫翁婴仔，造成翁婴仔脑受伤真严重。检方依照妨害诱导发育罪罪嫌起诉了后，头一摆开庭，家属要伫咧宜兰地院外口开记者会，批评年某，不过即马案情出现顿失。鉴定报告是认为说，男童在这个事发前3天的这个伤害就已经造成了。的这个可能性不低，那被告所辩呢，并非完全不可采。报告书就指出，经过台大儿童病院儿少保护医疗中心检判，这个查甫翁婴仔脑出血时间是伫咧去年代志发生迄时1月13进前3天内，而且这段时间拢是查甫翁婴仔爸仔母伫咧照顾，袂当排除脑出血是爸母造成的可能性。而且检察官提出的证据无法度证明这个年某有大力甲翁婴仔害，互翁婴仔防弄掉的事实，所以判这个年某无罪，会当上诉。这个翁婴仔的外妈无认同法院的判决，因认为翁婴仔伫咧1月13进前就有脑出血，是安怎因咧照顾的时阵拢无出现异常，而且迄个时阵翕的影片，翁婴仔佫真有活力。伊出来多13进前的问题，我12至13的透早，伊俩好好啊，了好啊，我有录啊，拢有震动啊。翁婴仔的外妈就表示，看到判决的结果，心内是真痛，绝对会上诉。因若翁婴仔即摆状况，家属表示已经有好小可，不过要是无好带。目前查某囝无头路，专心专意伫咧照顾囡仔，唔敢佮找年某来带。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今年的大学分发立法，今仔放榜，今年是录出32257个人，录出率超过97%，招生名额只有32000外个，是有史以来上少。今年嘛只有603个欠业，大部分拢是运动甲技术相关的科系。110个学年大学分科测验，因为风太延期，分发的结果嘛延到17来公告。110个学年大学分发入学管道拢总提供32494个名额，平2025年减887个，创历史新低。也若今年总共有33071个考生完成志愿登录，分发了后实际录取的人数是32257个，录取率有97.54%，平2025年关大概1.2%。在这个登记人数呢，我们统计的结果跟去年相较，大概也减少了662位。录取人数呢，也较去年下降了大概240位左右，因此我们今年的录取率就诚如我刚刚在上一张投影片所提到了大概在97.54%。分发了的招生缺额有603个，平114学年度减617个，降超过50%。也若遮无够额录取的学校，拢总有16间，大多数拢是游客运动，还有艺术类别的科系。也若数理、教育、资讯、工程相关的学系，名额利用率上悬，拢超过99%。缺额多的这个学校我们其实也会建议说，是不是在一些
这个考量学校的教学资源的一些这个调整的状况之下，能够来再做一些多元的一些调整。大学招生委员会就表示，招生的名额和录取的人数之间的落差，伫咧过去5档嘛豆豆减少，嘛显示各校甲系所经营的特色嘛豆豆互考生看到接纳，嘛会当互考生真明确选择家己理想的专业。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昨下晡，高雄有一个查甫人食倒赛车，佮弄红灯，连续去弄着3台车，造成2个大人佮一个3岁囡仔着伤，加在是无介严重。警方问驾驶敢有食毒，这个驾驶就交出一包 K 他命。喙内快胎嘛，佮验出有3种毒品的反应。警方是甲人移送法办，嘛开出125400块的罚单。来，站长，现行犯。队长，等一下，我先逮捕。姓吴的肇事驾驶坐伫顶卡，警方接到民众通报车高赶到场，询问驾驶敢有食酒食毒。姓吴的查甫人遂提出一包5公克外K他命。警方对做快胎也验出3种毒品的阳性反应，又个是食毒赛车。涉及毒品危害防治条例，依规定逮捕你。对，1、2、3撞3台啊！昨日下晡4点外，车长坐时间，高雄左营新庄路甲自救二路路口，一台红色轿车弄红灯对道边冲出来，先甲白色轿车弄甲西180度，去弄到黑色的厢车，佮弄到咧单倒挂的修理车。肇事的红车规个车头弄甲密密毛毛，白色轿车顶悬2个大人，一个囡仔也受到轻伤，加在送病机了后拢无啥要紧。不一个肇事驾驶食毒佮弄红灯，对咧上悬罚125400块以外，也当场扣车吊扣驾照，移送法办。黄男酒测值为0，并主动交付凯他命1包，唾液检验成安非他命、K他命及苯2氮平类阳性。警方依法举发，并依公共危险罪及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侦办。发生事故的路口原地车道多，加在弄到的拢是轿车，而且受伤的3个人拢无啥要紧。警方呼吁，新修法了后，相关的采取拢已经加重，食毒赛车害人害己，毒品千万唔通捌。记者柯家族柯朝阳高雄场报道。再来看屏东东港的安泰病院，顶拜五利用吊车在洗空棒，吊车大约是有10层楼高，就定伫路中，影响到交通。有民众去报案，也毋过时间的另外是强调讲因有申请哦。县政府公务处调查发现讲，业者是12才提出申请，还未准就违规，时间会来处罚。有网友答问，昨日看到东港的中正路有吊车咧作业，大约10楼的高度。施工的所在是安泰病院，敢若是咧砌看板。不过吊车施工敢有申请路权，即马是引起民众质疑。民众讲，规个路互吊车塌掉咧，严重影响交通，而且则是着民众通报警方。然后用到晚上蛮晚的。是哦，那你们做生意有影响到？一定影响到了，然后车流都塞车。获报在东港镇中正路一段安泰医院前有吊车占用道路施工妨碍交通，负责人称有向路权机关申请为未能出示许可书。警方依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82条，利用道路作为工作场所制单举发。警方表示，到场的时阵，作业人员讲路权有申请，但是拢摕袂出文件，就先依法开单。实际去问县府公务处讲，东港的安泰病院委托外包厂商咧施工，不过申请路权的时间是8月14到18，12才送申请单，根本也未通过，厂商就违规作业。公务处表示会通知警察局依法开单。那经查，这个案子业者有提出申请，但是尚未经过县府核准那业者进行施工把案件进行移到屏东县警察局进行开罚。针对施工争议，东港安泰病院用文字回应，工程拢委外，监督工程执行。厂商嘛有依法申请路权，因为交通管制人员需要协助工程，无专程管制。病院接到投诉了后，已经有要求厂商爱派专人负责。记者柯明哲屏东报道。顶礼拜立法议会总算三读通过今年度中央政府的总预算案，其中国民党立委洪巧玲提案要冻结总统府国务机要费3000万。总统府是表示讲，今年已经用这笔钱向37间庇护工厂订中秋礼盒，无这笔预算恐惊会去影响到弱势族群的生理。另外，基层公务员的集团救助甲军人警察的年节奖金嘛，拢会受到影响。也毋过，国民党立委洪巧玲是爱总统府，毋免阁利用情绪来绑票，因爱总统府赶紧来公布立法院三读通过的法律案，预算得讲改动。总统府早起嘛声明强调讲，改动的条件危险。
行政院到底有没有释宪的一个空间？大家其实看得就非常清楚了。删减里面呢，我们看到很多宪政独立的机关或者宪政的机关，造成它动弹不得。敢要甲今年度总预算案申请释宪，抑个暂时处分，民进党立法院党团做出回应。今年度中央政府总预算案送去到国会了后，经过351天总算完成三读，也毋过说出原本列的金额是3兆349亿，上后壁扣立法院决议减列480亿。除了行政院即期非理性的冲击政府的正常运作，当中的3000万是总统府国务机要费嘛，全部去用抬甲刀。另外话讲，这是以前拢毋捌看过。嘛，烦恼讲这伤害毋但是弱势社会福利，佮包括基层公务员的急难救助，也佮对第一线军警值班人员的年节慰劳。那都已经不足之下，还要删除，我希望说，这几位委员他们回去，他们好好想一想，这是很残忍的啦。说实在话，你要政治报复。那用其他的方式，赖清德总统他每个月拿50几万、60万的薪水，他如果真的做爱心，他可以靠自己掏腰包去做爱心，所以这个很多的事情就是存在于冻结黑清德删除对一念之间，我是冻结，他只要一公告，2000万立刻就可以使用啦。提案冻结的国民党立委洪晓玲无要接受，爱总统府若要伫遐情绪热恋，不如赶紧公布立法院三读通过选去用按下5项法律案来换改动。尤其立法院7月24日三读通过若被提案的台湾理小成长，抑个未来考做的条例，也毋过行政院嘛规划0到18岁每个月5000块的成长津贴，嘛真侪届对外表示会按照已经规划好的政策规划来行，可能会无附属若被版本。行政权的傲慢又一桩了他现在要加码，要实施，我们欢迎但是我们希望他回到立法院3读通过的版本，跟行政院目前的规划比起来，它的这个启动金额，限未来的出生者，也就是说，现在已经出生的18岁以下的儿少，那可能还领不到。针对国民党提醒应该尊重立法院三读通过的条例，民进党团是强调知影版本毋乃加大好行善的政策，嘛违反预算法，也个欠缺普及性的概念。认为行政院的版本只会使真正针对着弱势家庭，采1对1的方式，将资源放伫咧弱势顶端，来做到公平正义。记者综合报道。另外，阁有一案废除威胁家园的公投案，环保甲人权团体嘛质疑讲滥用公投的制度，认为地保的设定无清无楚，呼吁中选会就毋通通过。也毋过提案的国民党团是强调讲，一切拢有符合公投法，中选会应该依法审查通过办理。公投非儿戏，政客别算计。大声话口号，这个环保与人权团体呼吁中选会，甲立法院14通过要送到中选会的废除威胁家园公投改动落来。因质疑这项公投的主文，你是毋是支持政府使用核电进行经济，以废除威胁家园的能源政策？毋那地保意思含糊，而且就算最后公投通过，嘛是爱转来到国会的修法定数。因批评这是滥用公投制度，当作政治动员的工具。别观察现在赖政府的举措，他都要在谈重启核电，都让我们觉得都需要批判了。但是国民党今天也再来一招，我们真的都不知道立法院里面的这个蓝绿白这个3党，他们到底在玩什么政治游戏啊？台湾的能源未来不应该再由政党设计这些充满误导内容的公投题目，也不应该沦为政党算计的工具。提出这项公投案的国民党团对此表示，这项公投提案符合公投法内面关系重大政策创制也是法规的规定，中选会应该依法审查通过，而且强调目前国家经济发展正好，电力也是重要的关键。呼吁了中选会秉持着中立独立的立场看待我们的公投案。算力最需要的就是电力。电是不够的，大家都清楚，所以恢复核电绝对有必要，所以非核家园应该把它拿掉。这个东西让老百姓来决定嘛。根据公投法第2条规定，中选会对立法院送交的公投提案，将会审查是不是符合重大政策的创制，也是法规进行审查，这就要等待中选会委员审议决定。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美国夏威夷伫强烈风暴拉拉扫过，造成1人死亡，有将近13万户失电。当地嘛宣布进入紧急状态。目前已经减弱咗热带风暴，也毋过风雨嘛是个袂细。
树仔叫强风扇倒伫咧路中央，热带风暴拉拉逼近夏威夷，面临威胁的夏威夷大岛甲毛伊岛有大量的树仔倒去，佮地歹电线，地属规个州捌将近13万户无电通好用。We haven't had electricity all night, so I just wanted to get out here and kind of assess for myself what's going on. It's been a pretty challenging experience, just trying to. All these trees are down with on top of wires. 风暴带来真惊人的雨量，嘛，互真侪大道路拢淹水，大水加土沙已经淹甲拢无看车路。当局也证实讲，夏威夷大岛已经有一个人因为车祸相关的意外死亡。强风甲大水佫造成上百栋的人家厝受损。夏威夷州长发布紧急状态，全面动员抢修基础建设。There's been a lot of roads impacted. The crews have already been out to 30 sites. We've had 190 flights that had to be postponed. They'll be rescheduled, of course. And we'll be moving crews out to make sure everyone gets their power back. Over 60,000 households have lost power, at least temporarily. 3 hospitals also lost power, but they have backup generators. They're going to be okay. 就算拉拉已经降级做热带风暴，不过风速也阁真接近飓风的等级，带来严重的大水雨加强风。夏威夷大岛2间国际机场被迫关起来，取消大量的航班。当局也已经伫真侪间高中来开设临时的庇护所，安置受灾的民众渡过这个难关。本新闻台湾人王基聪编译。罗西亚甲乌克兰经战4天外，顶拜六礼拜，双方又搁发动攻击，造成至少14个人死亡，45个人受伤。乌克兰发动战争以来上大规模的无人机空袭，罗西亚官方是强调讲有查到超过800只的无人机。罗西亚3粒飞弹半暝3点外，直接碰到乌克兰基辅地标性的普查纳测市，因为现场囤大量的册真高导火，烧甲正美，当场造成至少2-3个人受伤。好佳在因为空袭是发生伫咧半暝，并无造成更较严重的大规模百姓死亡。这个测试伫今年6月中以来，已经去互罗西亚空袭3届，16个攻击规模上大，强要甲数百个单位、数十万本珍贵的二手册、绝版的文献、甲漆盘等等，拢总烧了了。出版业讲，这个测试的历史已经实质宣告结束。Ми живемо в такій країні, що ми кожного дня очікуємо атаку. Ми кожного дня живемо під ракетами, під обстрілами. Кожного дня ніхто. 罗西亚15日对乌克兰境内13个地点发动轰炸，首都基辅半暝真侪间咧弹空袭警报，包含一个囡仔在内，有真侪位百姓伫空袭当中受伤。乌克兰境内上大钢铁厂嘛是受到罗西亚破坏，拢总造成7个人死亡，39个人受伤。因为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15日当面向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官员来呼吁，讲爱将更较侪乌克兰的景点列入去世界遗产的名录内底，来保护乌克兰的文化遗产袂受到战火破坏。Більше наших українських святинь заслуговують стати частиною світової спадщини ЮНЕСКО і отримати відповідну увагу, захист, можливості для відновлення. 乌克兰伫这个拜六礼拜嘛，对罗西亚本土发动开战4天外以来规模上大的无人机空袭。罗西亚拢总受到822只乌克兰的无人机空袭，其中有600只是直接攻击首都莫斯科，造成至少7个人死亡，也有真侪人受伤。因那互人讲是罗西亚版本 Amazon 的罗西亚上大电商雅鱼，伫咧莫斯科南边有25万平方公尺块超大型核心机关受到攻击，全面捣毁。雅鱼物流中心今年已经受到累计大约20届乌克兰无人机攻击。乌克兰军方表示，已经成功互雅鱼伫全罗西亚10个上大物流中心其中7个拢已经无法度运作。另外，去互罗西亚控制的顿涅茨克市区内底大型购物中心，15暗时嘛受到乌克兰的无人机攻击，造成大火，是这个地区一礼拜以来第3间受到轰炸商场。乌克兰今年全面提升远程国产无人机的产量甲攻击能力，这间出动超过800只的大型无人机航电战术，代表乌克兰已经有将战火拍向罗西亚核心地区甲民众日常生活的能力。关新闻景观评编译。美国总统川普将宣布要缩小甲南韩的联合军事演习规模。川普伫社群平台发文讲，演习的成本上悬，伊阁甲北韩的金正恩关系真好。川普是阁讲，南韩总统李在明拒绝甲美国做伙来呼吁伊朗放弃发展核武。也毋过，演习8月17特别起稿，要来全面取消上万咯。所以川普只是讲，国防部长会将缩小规模来办理。
美国总统川普伫自家社群平台出social顶头发文，宣布会大幅缩减原定伫17起过的美韩联合军事演习。川普伫答文中透露，伊最近捌问南韩总统李在明，敢是愿意加入美国伫伊朗的气核化军事行动，毋过煞互南韩直接拒绝。川普对盟友毋愿分担美国伫中东战术的态度真不满，嘛变作是缩减军演规模的主因之一。除了南韩拒绝介入伊朗的局势，川普嘛强调家己甲北韩领导人金正恩有正好的关系。伊批评美韩联合军演，毋但是咧向一个对伊尊重无威胁性的国家发出完全无适当而且充满敌意的信号。佮原参加的军事演习贵松松，而且大部分的成本拢由美国来承担，对过去同意参与这军演的协议无介欢喜。原本预计17到27举行一支自由护盾联合军演，目的伫强化美韩联军应对北韩威胁的战备能力。规划动员超过18000名南韩士兵，甲差不多28500名驻韩的美军。演练科目包括反无人机、GPS 信号干扰反制等等。这项决定伫美韩军事将领拄召开联合记者会了后，随行推翻，引发外界对美韩同盟的关系、甲中东战术外溢效应的关注。公司新闻郑文仁编译。过来消息来看，这几档常常拢有外国人摕假护照，想要伫桃园机场来转机，偷渡到欧美去食头路。这个月13，移民署佮抓到一个斯里兰卡的查甫人，伊摕假的加拿大护照，要转机到加拿大。航空公司的地勤发现讲有问题，随着通报移民署。移民官是爱抢加拿大的国官，随着别空，嘛确定讲伊是摕假护照，红遣返咯。移民署的人员陪同这个斯里兰卡籍的查甫人13拍算对桃园国际机场转机到加拿大多伦多，不过却去航空公司的地勤人员发现伊的旅行文件看起来怪怪，通报移民署来处理。查验了后，确定是伪造加拿大的护照。这查甫人一开始阁无要认，不过人要求伊爱唱加拿大的国歌，伊唱袂出来，假喙变鸭喙。加拿大首都他在多伦多的住家的地址都无法回答。他也无法唱出加拿大的国歌，所以我们就很笃定的确认，他拿的护照是整本伪造的。伊去用突破了后，才甲斯里兰卡的护照摕出来，讲是开1万块的美金去甲人抓集团买假的加拿大的护照，想要利用国际转机到加拿大做工课。依照国际惯例，这个查甫人去用遣返到经济站新加坡。护照辨识呢是移民官专业的知识经常举办辨识达人比赛，还有证照辨识的讲习，同时呢也跟航空公司定期的做教育训练经验分享。今年7月嘛发生摩洛哥一位旅客摕假加拿大的居留证，按澳门来到台湾，想要转机到法国，同款去用突破。为着要来避免这个外籍人士摕假护照，也有假签证等等伪造的文件，要利用桃园机场转机偷渡到欧美来做工课。移民署甲航空公司建立合作机制，无要互这个人两空两旁。记者综合报道。最近3个月，国内有未少家长拢收到4078块的电话销单。警方对查发现，讲有诈骗集团利用假的 IG 口罩接触国中生，佮有高中生，讲只要因提供手机的号码甲验证码，就当来帮因解锁手机啊。其实是用来买游戏的会员来骗钱，有将近200学生啊被骗。手机雄雄跳通知写讲加一笔交易，才短3个月，就有188人收到同款的消息。那消费的金额拢总是4078块，而且这条钱拢挂伫咧手机的销单顶管。诈骗集团其实也很厉害哦，其实他会利用他的这个好友，就是被害人的好友，去盗取这些照片，账号的这个名称也会这个变换一个字元哦，让这个学生看不出来是真是假。那希望说这个学生能够借他这个手机号码跟 OTP 验证码，他就会产生后面这个电信小额的付款的一个诈骗。原来这个是诈骗集团的新出头啊啦！伊是利用假 IG 的小号去接触高中以下学生，甲人讲我的手机去用锁掉咧，小号去用偷去，敢会当借你的手机号码，也个 OTP 的验证码来解锁。实际上，因若摕到手机号码，也个人的 OTP 验证码了后，煞去开通电信小机的付款功能，伫咧线顶甲人偷买 PlayStation 1年的会员服务。小三也没有给他手机，要玩的话，大人晚上有空才会接他看一下。手机上面一堆有的没的乱七八糟的，小孩子要是一不小心误触了，就会影响很大了。对小孩子玩手机可以了，你家长或者有一些
看护你要在旁边看到。诈骗集团非法买到会员了后，用比市价更加低方式伫网络把这会员卖掉，用安尼来换钱。警方清查被害人当中，国中生占上济，数来是高中，上后壁是国校啊。因为这学生大部分也未成年，手机大部分拢是绑爸母的名，一直到校大寄来，这家长才发现讲代志唔对啊。数位素养这个议题，在联邦里特康其实都有，可是不见得有这么的强化这样子的观念。非常多青少年其实不知道要去 double check 这件事情。数位化的时代，每一人拢会用网络，那这青少年要安怎用的安心嘞？戴孝明就建议，爱强化囡仔辨识的能力，那家长嘛要用陪伴甲关怀来代替严格管教。政府相关单位甲业者嘛要共同建立更加安全的数位环境。记者综合报道。疾管署拍算要修正传染病防治法，若需要隔离，公司就要提供公假，针对第一类甲第五类的法定传染病，亲像伊波拉病毒、新型的 A 型流感，拢适用。也毋过要安怎来补偿公司，佮有相关的配套，目前是佮甲劳动部、佮有人事行政总处在讨论。武汉肺炎期间，因为台湾的隔离政策做甲真焦长，维持一站加零的记录。讲到最近拄到广告，也佮乌干达发生大规模伊波拉疫情，为着防范其他新型的传染病爆发，疾管署拍算要来修法，计划讲要来新增加针对着特定的传染病，若需要隔离防疫民众，互因公假。借由之前 SARS 跟 COVID 流行的经验，那会设定第1类跟第5类法定传染病的时候，会有防疫隔离跟防疫假的问题给公假。疾管署讲，即马拍算要来增加隔离假适用的对象，包括国内第一法定传染病，比例讲起来，亲像出租，也个鸟鼠仔症等等4项，也个第5类，亲像是新型 A 流、伊波拉病毒、日巴病毒等等8项。公会学者肯定，因为隔离的措施牵涉限制人民的自由。若无法源嘛无公假的保障，可能会互民众无愿意配合，增加社区传病风险。我建议就是说，我们不可以在修法的时候呢，直接就定一个固定的天数，而且应该国际间的这一些接触者对于这个感染者他所制定的最大潜伏期跟他可传染期的期间。制定我们的弹性。若是这请假的工数是要安怎算？而且若定义做公假，若依照劳工的请假规则，劳工迄天的薪水头家就全部拢爱付。疾管署就表示，这牵涉跨部会权责，正式的价别，也有薪水甲补偿制度要安怎来设计。最近会甲相关部会密切来参详，就要等甲规个修法完成了后，才会正式上路。记者综合报道。主计总处公布2025年家庭收支的调查，去年新竹县、新竹市家庭平均的年收入是超过200万，是全台湾上好野的2个县市。另外，全台湾的家庭会当支配的收入平均是121万，嘛创新高。新竹高铁站附近拢是新起的大楼，而且一栋比一栋更较水，边也有真侪建商的广告。根据主计总处顶礼拜公布上新的2025年家庭收支调查，去年新竹县市每一户平均年收入收入超过200万。虽然听看起实在互人真新鲜，不过一般民众讲，迄应该是伫科学区上班才有的薪水。新竹县市它太多高收入的工程师啦，那其实一般民众根本没有那么高的收入啊。因为科学园区员工有配股了哈，那一般的老百姓。因为没有配股，所以一般老百姓还好了，应该没到那么多了。新竹县市消费蛮高的了，比如讲比如一般看吃卤肉饭就好了，一碗现在要上百，跟一般的便当鸡腿便当也要130了。另外，根据统计，去年全台湾家庭会当支配收入平均是121万，比2024年增加3.9%，创下历史新高。那以县市来看，前2名同款是新竹县加新竹市。这份成绩不只是数字亮眼，更是新竹市民努力与产业发展成果的展现。未来将持续拼经济、拼产业、拼宜居，让经济发展成果真正回馈市民，让新竹不只是所得高，更是一座年轻人愿意留下、家庭安心成家、企业愿意投资的幸福城市。也有新竹的民众是认为，新竹这家庭收入悬，除了互新竹县市的物价评其他县市更加悬，也去悬附近新厝的介绍。虽然讲伫新竹科学区上班薪水悬，但是要伫遮生活、要买厝，相对也是负担较大的开销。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
来看台中市8月7到23办全市运动大会，也毋过有选手是指出讲，昨个办慢速野球的比赛的时，佢拄到过道落雷公雨，规个涂骹拢澹漉漉，是个照常比赛，到处佮保手拢着伤。因是批评裁判团的决定是真离谱，市政府嘛拢无提出配套。大水雨开始了，涂骹暂时佮烂糊糊，毋过选手嘛是爱照常比赛。到第3局顶半场，捌达讲出关飞球，手臂的克制甲皮只为着接球出代志咯。下来！两人为着接球，他甲拢做伙，靠一个送伊天过来尖。昨日下晡，台中市全市运动大会举行慢速垒球比赛。迄当时是台艺队甲台安队的对决，毋过西北虎直射比赛煞无法停，带队领队批评裁判团现场场地都无写比赛，宣布停赛。已经到那个鞋子都已经淹到鞋子了，根本就没办法打了啦。都是因为相撞才停的哦。那时候甲场地已经停了，没有人在打了，乙场地还在打。台安区领队不满，迄当时虽然领先，毋过天气已经无适合比赛，甲人反应煞无效。最后球员受伤，敢若会当放弃晋级的机会。其他球队嘛不满，输当时比赛球场分做2场，毋过2区的标准煞无同，市府的配套措施嘛不足。因为甲场地在第2场开始的时候就已经开灯了嘛，我其实也有讲很大声，我说那甲场地已经开灯了，为什么乙场地都一直不开灯？对，也是不理，也是不做回应。台中市府表示尊重各场地主审的专业判定，分别判定停赛了后会进行补赛，嘛会照规定甲受伤的球员申请保险理赔，了后会加强审视安全条件，甲完成后天备案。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嘉义县中部有农民对东南亚引进红毛丹的籽，经过10档的改良，今年总算大出炉。另外，伫迪卡乡哦，有农民利用花莲果来研发天然的酵素，唔来当当做肥料，可以当来防止虫脱生卵。一粒一粒红毛丹伫树仔顶面的结果，8月到15月是大出的时间。嘉义县中部柑仔产销班的农民开10档的时间，利用接机的方式来改良。成功伫中部栽培10公顷的红毛丹，互家己特色的水果，阁有新的选择。原生种的话，它很不离合，你要把它吃完，会一个早上，所以在那边那一坑，因为它粘在那个种子上。然后像我们现在改良以后哈，就是变成你可以有的人还可以用手剥。除了特色的水果以外，伫嘉义县的迪亚乡，嘛有农民摕火龙果用长米甲水浸半冬的时间来制作酵素。农民表示，火龙果熟了后无法度放上久，所以伊就试看卖火龙果阁有啥物款的用途，意外互伊发现火龙果酵素的功效。现在目前做的只做叶面施肥啊，跟根部的营养吸收，还有可以除虫的一个效果啊，把那个我们的虫的虫卵啊。有一点让它没办法大量的繁殖的功效。为新品种的培育到研究天然农法，农民透过试验甲改良，互在地传统的农业发展找到新的目标。毋但增加新的农产品，嘛替友善环境的种植方式，带来多元的种植技术甲知识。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药册癌有感染的情况，一发现拢定已经是尾期了。国家卫生研究院上新的研究发现，讲有一成药册癌的病人，因为体内基因异常，虽已经真严重了，也毋过检查出来的指数嘛是个真低、真恶发现。因是研究出一套会当利用2种模式来判断，包括会当来提早发现高风险的患者，会使提早治疗。药册癌徛个人是大癌症死因第7位，有差不多8成患者确诊的时已经是末期，5年存活率敢若剩13.7%，所以有癌王的称号。过去临床治疗普遍以人血内底糖类抗原 CA19指9做药册癌肿瘤标记，而且数值低过10米里37单位，互人看做是正常。不过国家卫生研究院上新的研究发现，药册癌肿瘤标记毋是愈低就愈安全，若是等于7也是低过7，同款属高风险患者。对已经确诊胰脏癌的患者，在CA19的这个预后的评估上，可能就是会变成一个新的观念，是说太高跟太低都不好。研究团队锁定2013到2023年之间，伫省大病院甲高医接受治疗615个药册癌患者，最终发现差不多有1成患者体内 FUT3 基因发生变异，属 CA19指9不分泌型，就算肿瘤搁较严重，数值嘛偏低，病情可能互人看轻。
苏达顶市也是加过市，甲关过200单位，过街甲过关族群，拢应该互人看做是高风险病人。这套伤感的判决模型，准确率有到80%，会当提供医师评估，敢是需要配合其他的检测，还是追踪安排。所谓的双门槛，就是说小于7跟超过200都是不好的。那相反的，在7到37是一般认为的正常值。研究团队强调，这项研究发现会当为药笑癌做精准风险的分层，甲个人化的治疗，提供物色会当随应用的对策。不过，这项资料是为台湾族群来的，敢是适用伫亚洲其他族群，佫需要进一步验证。研究团队已经规划进行国际多中心验证研究，来为后续的发展打算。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南市社会局甲警方各保全业者做伙推动家庭暴力被害人修复计划，提供一块能挂伫身躯的无线设备，细节会当来化救命。监控中心会当随知影伊的位置，随通报警方。是有一个请人保护的被害人的命令档在响吗？好，那我现在马上联系哦，谢谢您。接到保全的通报电话，台南市社会局家防中心就随派人去了解被害人的状况。过去家庭暴力常常发生伫咧一时间，被害人永远若要摕手机卡以控的时间都拢无。为着要赶紧甲被害人斗相共，台南市家防中心结合警方和保全业者，提供一个随时拢会当在试一个99的无线装置，会当赶紧甲被害人斗相共。因为我们手机一拿出来，通常比那个体积大很多，所以很容易手机就被相对的人抢走，或者是丢弃的部分。都透过这样的方式之下，可以随时随地24小时主动的去提供所谓的一个人身安全维护的一个方法。试一个99无线装置，平手机更较细台，嘛更较好藏，一支手试落去。24小时监控中心拢会当随接到警告的信息，交予社会局协助高风险被害人申请。另外，个人化社会独基老大人的安全，嘛有通报系统加即时照护。外手吼，你也爬落去啦，话可以就好啊，伊才有一个迄个通啊，有一个通报系统会通啊。它可以借由这个主机上面的紧急按钮，通到我们的招呼中心。然后招呼中心我们有24小时的 call center， 然后他会打电话到这个主机上面来。不需要有任何的话筒，它可以直接通话。台南市社会局就强调，加入科技资源涵盖网络的服务，运用多元社会救助领域，借科技结合社警联防，互防互网会当更较密，做一个更较全面的安全防线。记者综合报道。中央政府伫南投埔里企业头一批社会主体已经完工，计共有260户。顶拜五开始受理申请出租，12月份会公开来抽口啊，上计明年3月就当搬入去住。南投关头一批的社会主体起一埔里，透早就有民众抱着婴仔来问，嘛有人来问看，看有资格来登记。因为我们现在住的地方比较小啊，我那里是不能住。啊，这个社宅是可以住。孤单老人有无？没有办法生活了啦，安尼讲较紧。所以讲来申请看卖。网络登记也可以啊，这边是协助一些长辈，可能操作电脑上比较有困难，主要比较多是文件没有备齐。对啊，资格不符就是可能有土地。由中央及南投企业社会主体，顶礼拜五开放登记。目前大约有超过150人来问，住伫社会主体附近的民众，看到要有新厝边搬来住，期待才会变甲较热闹一寡。毋过嘛挂心停车的问题。带动附近的商圈，把这里的那个人口活化起来。但是问题雄即摆较济管理方面可能会较困扰。搁一点就是讲，这路无大，伊的停车问题，这停车这绝对造成真麻烦。拢总260户汽车停车格118位甲咱的机车格265位其实这伫一般的咱的这个住宅内底咱的大楼内底，它的停车位是相当够的啦国家主体和都市更新中心表示，埔里的社会主体目前先登记，分做绿色户搁一般户，毋算12月会公开抽签，上紧明年3月会当搬入来住。另外，德山镇南投市的社会主体嘛当咧起，按算民国119年完工，到时南投县社会主体落来有711户。记者安修南投报道。
来看农业部统计，咱国内民众饲猫仔的数量是超过174万只，比饲狗仔还多。新北市动物之家嘛成立全国头一个猫仔照护教育区，加猫仔友善空间的示范区，要来提供民众来遮领养猫仔，嘛学照顾猫仔的知识。大蕊的目睭，溜咧的骹手，即马愈来愈侪人饲猫，甲猫仔当作是动物伴。因应这个趋势，全国头一个猫仔照护教育区、甲猫仔友善空间示范区，伫新北市动物之家正式来启用。养猫的挑战度并没有比较低，因为实际上猫它因为的活动可以全部通在家里面，所以说你可能特别要去注意到说，猫可能躲在某个地方，你可能都不晓得。而且猫并不像狗一样会直接传达它的情绪，例如说它可能心情不好了，或者它生病，它可能就躲在角落。食衣住行它都能够先评估自己能不能提供，然后接着我们希望它能够跟猫实际的互动，主人可以知道整个猫它从小到大到它老，它需要整个投入付出很多，然后甚至它可能要打疫苗。根据农业部上新的统计，去年家猫的数量已经增加到174万只，也创下厝内饲猫的数量头一届比饲狗更较侪的纪录。若自今年初开始，政府也规定饲猫仔也要去办宠物登记。到即卖为止，阮新北市已经登记将近要18万只的家猫的部分。不管是你去买，还是去领养的部分，一定是要保持一个讲吼，种养袂使饲养。专家提醒，猫甲狗是两种完全无同性格的动物。新北市启用全国头一个猫仔照护教育区，就是希望民众伫饲猫进前，会当先有相关的知识，了解猫仔需要的居住环境，也会当先伫遮甲猫仔互动，先自我评估，看家己敢有适合做猫仔的主人。记者郭佑基、王志光台北报道。来看意大利的西西里岛一间博物馆哦，文艺复兴的画家梅西纳400价值7000多万欧元的画红头体。警方各专家认为讲，这是一件有画家委托、正用心筹备的犯案。嘛，也毋过警方嘛强调讲，会拼命把这个国宝找回来。警察车驶入去博物馆现场的气氛真沉重。意大利西西里岛墨西纳区的博物馆，伫咧8月节连假期间发生真大条的窃案。Il furto è avvenuto in una condizione del museo in assoluta funzionalità di allarmi e di presidi e di sorveglianza da parte dei custodi. 外国媒体报讲，查拉布向准闪开防盗的系统，总入去博物馆，甲400国宝级文艺复兴时期的画作甲偷去。Da una notizia che sembrava surreale, che nessuno ci credeva, un furto incredibile sulle opere più importanti di Antonello e nella città di Antonello da Messina。这批作品是15世纪文艺复兴的画家安托内罗·达梅西纳画的。查拉布甲圣格列高里多连画的3底插帮拆走，佮破坏风弹的图案，佮甲咧画圣母莲主道的双面画板甲偷去。La polizia ha trovato 2 tavole del polittico fuori dal perimetro del museo e quindi sono venuti al museo per portare queste 2 tavole。专家估计起用偷的作品价值上悬8000万欧元，好歹票我要30亿。若官方推测，可能是今年初意大利文化部用官价甲安托内达罗梅西奈作品买落来，互乌市的买主去定掉。有可能是因为安尼才去养一寡专业的查拉布去偷这作品。Speriamo che venga restituito in tempi abbastanza rapidi, anche perché penso che le forze dell'ordine si attiveranno a livello internazionale su una cosa del genere, per cui non si lascerà tregua a questi ladri。因为这批作品是同人知，所以无啥有可能会伫咧公开市场来转手。若前几天，意大利的警方才伫咧北部的城市帕马，甲去风偷去的塞尚、内罗瓦、甲马蒂斯300因家己画名画甲捉到转来，这价值好歹票起来差不多是3亿7千万。即马宪兵队已经锁定线索，全面发动国际追击，喊声讲要甲西西里岛的国宝全部甲捉到转来。公司新闻4派选编译。下晡报天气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5度。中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4度。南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5度。
东部地区上低30度，上悬33度。华岛地区上低29度，上悬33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